大家好，我是吴秋风，1:20终于有重磅更新了。22W04A 这一次更新了我这个一身劲装哦，我们的装甲有了装饰功能了。对，没错，就是这样。那个 1:19.4 几乎没更新什么，这次我就不讲了啦。我们这次就主要讲解 1:20 新增了什么内容哦。这次新增的内容呢，最主要就是新增这些石板符文，不管你要叫它什么啦，总之就是这些东西哦，可以在锻造台上面打造你全新的盔甲，虽然只是装饰上不一样啦，不过有一个玉髓升级也是这样子打造的齁。点进我们锻造台呢，可以看到我们的界面已经不太一样了齁。把我们的符文石板放在这里，不知道之后会翻成什么啦。然后把我们要升级的装备工具放在这里，放上我们的玉髓锭就可以升级了齁。所以升级需要这个板板。对，没错。这个板板呢，只能在结构里面找到齁。这些这么多的板板全部分散在世界各处不一样的结构里面哦，才能找到这些。好加在这个板板是可以复制的，复制的对应材料呢，我也都放在下面哦，大家可以看复制的摆法呢就是这样。哎，没错，要7颗钻石就能复制一个板板，所以是什么意思？官方逼我们要去挖钻石了，为了让你找回挖矿的初衷，麦块官方居然用这种方法啊！不然我们就跟村民换一换，就有全身钻石装备了嘛，对不对？一颗钻石都不用挖。现在不行了哈，为了让钻石更加有用，官方竟然出此下策。哎，不止这个板板哦，所有的板板都是这么搞的。你就要用相对应的材料复制出来，然后除了这个玉髓升级会影响你的装备实质效果之外，就是从钻石升级到玉髓嘛，其他的全部都是调整样式而已。增加样式的摆法呢，其实跟那个玉髓升级也差不多啦，就是这样摆一摆就可以摆出不一样的花纹样式了齁。对，就是这样，那个真的只有花纹不一样啦，没有其他不一样啦。那个大家有兴趣可以自己摆一摆齁。这边呢，秋风就贴出一张图得大家参考一下，这是玉髓的所有花纹样式还有相对应的材料齁。除了煤炭的10种矿物都可以压在胸甲那个装备头盔上面哦，就是这么。对，官方要展现个人不同风貌，煞费苦心啊。其实我是个人是蛮喜欢这次更新的啦。对，除了那个玉髓变得比较难做之外，那个钻石自从村民改版之后，那个价值掉到谷底，现在终于有一点翻扬了哦，让你找回麦块的初衷。哎，莫忘初心，不知道大家有什么感想呢？欢迎留言在下面，我们下次再会，拜拜。